迎来了第6个系列学术讲座，有请到的是著名的考古学家，这个也是山东大学历史文化学院的2级教授栾峰实老师。这个他给我们将带来一个关于中国史前时期的这个海带系玉器方面的这个讲座。栾老师呢，他是刚才已经说了，他是这个著名的考古学家，长期致力于考古学理论、中国史前考古学研究和田野考古发掘工作。主编了一些像泗水尹家城、两城镇、余家坝等大型考古报告，出版了海带地区考古研究、考古学理论、方法、技术、栾峰石考古文集等学术著作多部。这个各位观众、各位听众，大家下午好。为了配合清华一博正在展出的礼运东方这个展览啊，谭老师让我给大家讲一讲海带地区的史前玉器，所以下面呢，我就海带地区考古发现的玉器，那么给大家做一个粗线条的概略性的这样的一个介绍。我们中国呢，大概从旧石器时代的晚期就开始出现玉制的工具和装饰，到10000年到8000年前后啊，这个阶段，也就是我们在考古学上说的新石器时代偏早阶段的培里岗时代，那么在一部分地区就开始出现少量的玉器，那么其中以北方地区的兴隆洼文化这个发现的数量最多，制作的也最好，是吧？也最引人注目。我们看到这个图片，大概就是距今8000年前后东北南部的兴隆洼文化发现的一部分装饰性的玉器。那么进入新石器时代偏晚的仰韶时代的中晚期，在各个地区发现的玉器的数量和类别不断的在增加。那么慢慢的呢，就在我们中国的东部地区形成了3个主要的玉器文化的分布区。我们看这个地图啊，东部沿海的从北边的这3个，从红山到大汶口到良渚这一线，那么我认为它代表了新石器时代晚期3个主要的玉器文化分布区或者我说它们各自形成了自己成体系的玉器文化。那么除了这3个地区之外，在其他地区打虚线的这个部位，也都在不同的时期出现过一定的数量的玉器。当然，是不是构成他们自身一个相对独立的玉器文化，我觉得还需要这个今后进一步的工作需要今后有新的考古发现和研究。那么大家可能都很熟悉的这个北方地区至少是在红山文化的中晚期就形成了一个有杜剧特色的玉器文化。那么在这个玉器文化当中，那么除了这个装饰品之外，那么也出现了一些具有礼仪性质的玉器。你比如说，经常作为这个文化最主要的这个玉器代表，像玉猪龙像这个左下角的叫勾云性玉佩实际上我还认为它，或者一部分学者认为它是这个一种这个枭或者鹰类的这样的一个玉器。那么还有右下角的这个斜口的筒形器构成的这个红山系玉器当中最主要的礼器性质的玉器。那么另外南边呢，在东南地区呢，
就形成了以松泽、灵牙滩良渚这为代表的这样的一个玉器文化。那么在良渚系的这个玉器里边，那么它也有这样的几个大的门类，特别是在礼器的这个范围里边，大家很熟悉的玉琮玉璧玉钺当然也包括一些玉皇或者说这个冠状饰等等最重要的还是琮、璧、钺三大类。那么在这个两个玉器文化之间就是中部的这个我们山东所在的海带地区，那么在新石器时代晚期也形成了自己的这样的一个玉器文化。那么这是下面我要给大家来重点介绍的，大概就是2个大的问题，是吧？第一个，稍微展开一点介绍一下海带系玉器文化它的基本内容。第二个呢，就是讨论一下海带系玉器文化和其他区域的玉器文化之间的这种交流和联系。那么这个地图呢，主要是给大家一个通鉴的宏观的一个印象，就是说，在新石器时代，我们中国的这个史前文化是多元的，我们现在叫多元一体也好，或叫其他叫法也好，就是说还没有形成一个统一的有中心的这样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文化。那么每一个圈是自己的一个分布，大致分布的区域。那么海带地区在整个中国新石器文化这个里边，大概处在这样一个位置，就是黄河、淮河下游地区，那么它和周边的这个不同的区域之间，在空间位置上是这样的一种关系。那么下面我们就重点给大家介绍这个海带系的这个玉器文化的情况。那么海带系玉器文化所存在的这个区域我们考古学上一般叫海带地区，就是以山东为主，包括江苏的北部、安徽的北部、河南的东部、河北的东南部和辽东半岛的南部这样的一个大的区域。那么在这个区域里边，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它这个新石器文化的编年大概经历了这样的6个或者7个阶段。那么大家看这个表格是每一个阶段我们叫它的这个文化的名称和大致处的这个决定年代。那么我今天要讲的这个海带系的玉器文化呢，是最后标红了的这2个阶段，就是大汶口文化的中晚期和龙山文化这样的一个时期，大约是在我们这个中国古史这个记载里边的3代之前大约相当于武帝或者再略早一点这样的一个时期。那么第一个呢，我们介绍一下海带系玉器的发现和分布。那么海带地区这个玉器，最早见于距今8000年前后的后李文化今天在我们这个展览上出现玉器那个部分，最早的有2件很小的这个玉器，那么那2件玉器就是这个海带地区最早的出现玉器的这样的一个阶段，就是后李文化。那么后来到这个之后的北新文化和大汶口文化早期的这个阶段，海带地区陆续有玉器出土，但是数量很少而且都是这个装饰品。到了大汶口中晚期和龙山文化，就是我们刚才标红的那个阶段，海带地区的玉器它的数量和种类就突然开始增多。我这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最近这些年发掘的章丘的交加遗址前2年当评为全国10大考古发现这个月6大考古发现在国家博物馆做过一个专门的展览。那么这个遗址到目前为止发现的玉器的数量大概的统计超过600件
啊，这在过去啊是有点不可想象。那么还有比如说这个以前发掘的大汶口文化中期的这个阶段，像野店遗址啊，像大汶口遗址，在一些单个的大型的墓葬里边都出土比较多的这样的玉器。所以呢，在这个逐渐开始形成具有自身风格和特征的玉器文化的基础上，社科院考古所的邵望平先生这个率先提出了一个概念，就是海带系玉器文化啊这样的概念。我这里啊主要是引用了这个邵先生他的早年提出的这样一个观点。那么这个时候刚开始的时候，这个玉器，那么还有数量比较多的，特别是在大汶口中期，还是这个以这个装饰品为主啊。你看这是野店啊一个墓葬这个出的一套这个项式啊，这也是一个墓葬出的一套项式。当然这个阶段也开始出现这个礼器啊有礼仪性质的这个玉器。大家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是，我刚才讲的交家遗址啊，一个大型墓葬啊里边出土的这个玉器，啊，除了这个装饰这之外，有这个玉钺啊，有玉璧啊，也有这个玉刀啊，玉刀。一会儿我们会给大家讲到，这3类玉器是海带系玉器礼器当中最主要的3个门类。像这样的这个小件的这样的这个玉的装饰品，数量很多。那么到大汶口晚期这个阶段，海带系的这个玉器的数量就明显的开始增多，这是早年这个发掘的大汶口墓地啊，这个在1959年发掘的，很快就出了报告。这是其中的一个墓。里边光是这个装饰性的这个项饰啊，就我们今天讲的这个项链，就出了4套啊，就出了4套。那么到了龙山文化时期，我们发现的玉器的数量和大汶口晚期来比的话，其实并没有比较大的增长啊，就绝对数量还不如大汶口晚期多，但是在玉器当中，礼仪用玉，就是我们说这个礼玉的数量，明显的占据多数，而且呢，它的制作工艺和技术，这个也达到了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水平。这是它大概它的这个发现的情况。那么第二个呢，我想介绍一下这个海带系玉器的主要器类和它的这个特点。其实我们刚才讲，在大汶口晚期到龙山文化这个时期，海带系玉器它的功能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就是说如果说大汶口这个中期阶段还是以装饰玉为主开始出现了这个钺璧这样的这个礼玉。那么到大汶口晚期和龙山这个阶段，礼仪用玉开始占据主导地位形成自己的这个组合和风格。这个时期礼仪用玉的器类我归纳大概有这样5大类，就是钺、刀、璧、章和圭就是钺、刀、璧、章、圭。前3种从数量上来说，从发现的这个情况来说是最重要的或者最多的那么下面我们就给大家做一个简要的说明。第一类就是玉钺。玉钺在海带系玉礼器当中数量最多也是这个地位最重要的一个门类。实际上也是再往后到二里头或者说这个再晚时期玉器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门类。就是说青铜钺出来之前这个玉钺是代表了这个礼玉的最主要的一个门类。那么这个时期这个钺的特点呢，
就是说整体来讲，它是长方形，就是长方形，以直刃为主，长方形的，或者说上端略窄的这种长方形的直刃为主，这是它的一个基本的一个特点。和这个南边的两种文化的那种又宽又大的很忽的那种刃部完全不一样。北方的红山文化，到现在为止基本没有月没有月雷这个器物。那么这个时期的月的这个形制上，除了前面我们讲的这个特点之外，那么它还存在这个两个特点。一个呢，就是说它这个分我叫它长身或短身这样这个两种形制两种形制。那么这个大家来比较看这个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图像上显示的是这个长身的长身的这个长宽比例一般都在1:2以上，长度是宽度的1倍以上那么短身的这种呢，这个长宽的比例一般都是在1.5:1之下1.5:1之下，大概有这样的这个两个大的这个门类所以你要看这个，大家可以看得很清楚长方形的直刃，这个长身的，或者有人叫这个窄身比较窄的一个呢就是短身的或者是宽身比较宽的，这样两大类，这是它的一个特点。那么第二个特点呢，就是说在这个乐里边，在常规的这个乐里边，又分化出一些后来这个出现或者说比较多的这个乐的门类你比如说我这儿列举了两个，左边这个是这个我们叫齿刃乐，它这个刃部事实上齿状的齿状的，像这种器物，大家到这个二头文化里边就会见到会见到。右边这一件呢，我们叫畸形乐什么叫畸形乐？它本来是个乐的样子，但是在这个它的两侧的上端在两侧的上端的这个位置，就是两侧上端出那个齿牙出齿牙。那么这种我们一般称为漆或者叫漆形漆形乐，就是亲戚的那个漆。这是它的这样一个特点。其实这种器物，特别是后边这种器物，到后来的出来数量逐渐的开始增多。那么我们现在觉得最早的大概是这一件。那么它的时代在大汶口晚期最晚和龙山文化之初这样的一个时期它的年代在4500年以前。那么另外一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我们说这个乐作为一种礼器非常重要。我们可以看出来，它在这个出土的时候一般只是这个大中型墓葬里面才有，玉制的肯定大型墓才有。而且呢，在这个墓葬里边，它的出土位置也非常重要。大家看到现在这是一个前2年刚刚发掘的山东滕州的一个大汶口岗上遗址这个大汶口的这个一个墓地这是其中一个最大的一个墓葬。这个墓葬堆上的陶器，大家看这个周边的这个密密麻麻的全是陶器出陶器300多件。那么每一个这里有4个人每一个人有独立的棺，还有头香这个棺的底下还有垫的这个枕木。那么这个陶器呢，都放在这个周边的2层台上和这个头香里边，而乐玉器放在这个墓主的身上，是吧？大家看这个可能不太清楚，看那个比较清楚。你看标绿了的颜色的都是乐
这个月，其中这4个人呢，这个最右边那个是个小孩儿，大概10岁左右，这个小孩儿也给了他一个月，给他一个月。你看，这是4个木出的月，这个最大的木出2个最大的月，以此类推最后小孩有一个月，所以我们现在怀疑这个时期，是吧？这个但是如果说社会分化已经出现了这个国家，那么这个墓大概是王一级的墓，或者说非常重要的这个贵族的这个墓葬，而且他这个权力或者在某种意义上可能已经开始这个世袭那小孩这么小就给他单独的配一把这个代表身份地位的这个玉钺这是我们讲的这个一个门类比较重要的这样的一个门类。那么第2个门类就是刀那么我这里讲这个刀的当然数量很多这个收割农作物的这个刀也很多，那都比较小一般都在10厘米以下。我这里讲的是比较大的这样的刀，那么这个器体比较大、比较长、比较宽机身的这个顶部多有穿孔一般穿3或者4孔那么这种3孔大刀最早见于大汶口早期就是最上面这一件，然后到大汶口中期到大汶口晚期都有，但是这个石质的石质的。那么玉制的这个刀呢，从大汶口中期开始出现而且呢这个出现了一种标准化的4孔的排列方式这4个孔的排列呢是上边有3个靠背端有3个，等距离有3个，在这个刀长方形的刀，但是有一端稍微窄一点，在这个窄端这个再穿一个孔这穿一个孔，这个我给它起个名字叫3+1就顶边3个孔加一端1个孔。那么这个左边这一件是我们刚才讲的交加遗址一个2国1关的一个大墓里边出的，一会儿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墓的这个照片。这个右下的这一件是西珠峰龙山文化这个大墓里边出的一件。这个墓葬，这个考古学界的这个一般认为是个王墓。这个墓的面积30平方米，是商之前目前我们中国发现的最大的一座墓葬比阿里头时期的墓还要大是这样的一个墓里出的。那么这也是在另外一个遗址发现的这种3+1很明显这个刀的这个长度都在30厘米以上。那么刚才我们看到这个出刀的这个墓葬刀的出土位置，你可以看这样的这是这个墓葬是吧？从这框来讲是2国1关，这个墓主在最中心的这个关里边，它这里边这个3孔的这个大刀出在这个人的腰部腹部这个位置。这个刀下边压了一把这个钺这个钺的顶部还涂了这个朱砂涂了红色。那么另外还有一个钺，所以这个钺刀璧在这个大墓里边形成一个组合共出共出，而且它的年代特别早这种3+1孔的大刀，这个过去我们都认为是龙山开始出现是吧？后面我们讲到这个石峁或者说其他地方可以经常见到这种刀。那么这种刀的最早的原产地，我认为是在东方的海岱地区在大汶口龙山文化这个系统里边。那么第3类就是这个璧海岱系玉器里边的这个璧非常发达璧的种类很多，它主要表现为这个不同形制的这样的璧那么这个时期的璧除了常规的这样的璧之外，我说常规的璧就是一个圆形的，中间有一个圆孔
是平的。大家看最上面这2件，就是我们认为是这个普通的常规型的这种币。当然这个右边那一件这个孔比较大啊，有人说是不是可以叫环呢，或者叫圆呢？这我们先不管啊。大家注意，除了这个常规性的币之外，还有一些这个不太常见的这样的币，比如说左边这件这个有领币在中心的位置高出来一个领，这个中间和右边下边这一件，我们叫它方形币方形币它周边是个方形的这个在新石器时代不太常见不太常见。大家特别要注意那个最右边那一件，它这个4个边上中间有4个小缺有4个小缺口大家是不是注意到有4个小缺口？那么有的人认为这种币可能是这个用一个玉琮这个改制的把一个玉琮啪啪啪啪切成这个若干个这样的方形币这算是一说算一说。那么大家看，这是这个币在墓葬里边出的这个位置在墓葬里边出的这个位置也是，当然它有2种放法，一种就是放在这个人身体上最重要的部位，一般是放在腰部、腹部这样。那么另外一个呢，还有的是放在胳膊上放在胳膊上而这种呢，我们认为不能叫它这个镯子它平时没法带的东西没法活动它这个臂很宽臂很宽，这是这个出土情况。那么除了这些之外，海带系这个币里边还有一种非常特殊的币，这个我们叫牙币或者叫锐基或者旋基。那么就是说，在这个圆形的环的周边有2个、3个或者4个牙做出来3个、4个这样牙。那么这3个或者4个牙，这个基本上是同向旋转就往一个方向这个当然我不能说100%因为我们发现过一件这个反向的，只有一件现在在出土所有当中只有一件。那么同向这样这个旋转的这样的这个牙币牙币的这个数量很多分布面也比较宽当然它的这个中心产地和最早出现的地方是在海带地区所以我们认为这个牙币是海带系玉器里边最具有这个典型特征的一类器物如果在别的地方发现这个东西，那么大家都会认为这个是从山东从海带传过来的这样的一种器类一种器类。第4类呢，这个器物就是这个牙璋这个牙璋牙璋也是一类很重要的这个礼器。目前为止海带地区在4个地点发现了8件这个牙璋。那么它的时代我们这个分析比较认为它相当于这个最早到大汶口晚期晚的到龙山文化前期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年代范围里边。这个牙璋这个有这样的一个特点其实大家看这个器型它这个实际上是由这个前后这个3个部分这个组成后边有一个比较短的柄如果是革的话，大家知道那革它叫钠是吧这上面有一个穿孔无一例外有个穿孔。然后呢再往前呢，它这个就是这个柄和这个器身相接的这个位置
有一个往外突出的这个栏，往外突出的栏，所以大家可以看，就是说这个可以看得很清楚，是吧？我往外突出的一个栏，再往前呢是整个器身，是整个器身。所以我们看这个，你整个看这个前边这个刃部的时候啊，这个大家看到的这个牙章都是像这个第二、第三这种，或者前边那个刃部中间往里凹的特别厉害你到了这个金沙那个时期到了三星堆和金沙那个时期，这个简直就是个胃英文字母那个胃字形的到的很厉害，那是比较晚的比较晚的。所以我们认为，你像这个牙章的这个发展，可能这种平的是最早的平的最早的。后来慢慢的这个随着发展，这个开始做成了这个带凹刃的这种形制的这种形制。这是这个海带器玉器当中比较重要的一个门类这3件是出的一个地点是在义南的山东东部义南的一个遗址，而且这个我们现在发现有准确出土地点的都在山上，不在这个聚落里边，而且墓葬里边也不出墓葬里边不出，所以那么很多人认为这种器物可能是这个特定的有特定祭祀对象的这样的一个祭祀用的礼器这个礼器一般都在山坡上。我们现在发现2个地点，像这个多圈玉还有后边还有一件，那么大家都是在这个荒郊野外都是农民在山上这个开荒打石头，非常偶然的发现非常偶然的发现，这是这个一个门类所以你看这是另外一个遗址在临沂这个山东东南部的临沂市一个叫大范庄的遗址。这2件是农民采集的不是我们发掘的是在遗址上出土的，但是不知道它的这个原产单位它的出土单位是什么。大家看这个，你看这2件这个你看这个左边这一件上边的这个刃部也是比较很浅，是吧？也是很浅右边这一件就稍微深一点，而且开始出现这两边的2侧的2个肩部就是一大一小。这个到后来的这个牙章，这个一大一小2个这个肩也是一个普遍性的特点我们认为比较晚的一个特征，这是其中之一个。所以大家看左边这一件，那个2个肩基本是一样高的，而且那个刃部的内凹的比较浅比较浅，而且这个你看后边的这个捺部这个柄部和器身的接触的位置宽度差不多宽度差不多，而不像后来这个柄部明显的变窄然后出栏，然后是这个器身不是这样一个关系。所以这个我们看这2件，左边这件很明显的比较早，右边这件稍微晚一点，所以我们认为这件那么就有可能是大汶口晚期的这一件它是龙山早期的，大概是这样一个关系。而这个大范庄这个遗址本身也有大汶口晚期和龙山这个早期的这个遗存，而且很丰富。那么后边这2件，这是2件这个左右大家看形状能看出来和前边的比，明显的是不是又要晚一些，是吧？又晚一些，是吧？你看它出这个栏都非常明显的伸出来非常明显伸出来，而且你看它那个前边的这个刃部内凹的越来越深就是明显的出现了这个大尖和小尖的这样的区别。大概这个我们认为可能是再晚一点，那么这肯定是到龙山龙山文化这样的这个时期
为什么这个牙璋这个我稍微多说两句了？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礼器，是吧？后来在这个山西的，在陕西的陕北的石峁，在这个二里头，在三星堆，在金沙，甚至包括在福建、广东、香港、越南都有发现，都有发现。最晚可以到商代晚期，甚至到西周这个阶段，所以是一个很重要的，被人认为是个很重要的一个礼器。那么它这个最早的原产地是在我们这个东方，在黄河下游地区。那么它是属于这个海带系玉器里边的一个很重要的成员，希望大家以后注意啊。第5个门类就是龟玉龟，这个龟的形制这个就是长条形的，很窄很长。那么我们认为这个龟可能是从这个越演化来的一种礼器，它出现的比较晚我们现在见到的大半都是在龙山文化这个时期，甚至是在龙山文化中晚期这样的一个阶段。那么特别是左边的这一件，这是一件这2个颜色这个正反面。那么在这个龟的最下部两边各刻了一个很细的、很精美的一个图案这个图案，我不知道大家看这个，如果你喜欢玉器的话，特别是喜欢史前玉器，你看这2个图案这个能不能看出来它和谁有关联你一看它和这个良渚的那个神徽之间还是有一定关联的有一定关联。实际上，这个大汶口文化和良渚文化共存过很长时间这2个文化曾经发生过很密切的这个文化交流一会儿我们讲这个文化玉器文化联系的时候，我们会讲到这个良渚文化对大汶口文化玉器的这个影响像这个图像如果往前追溯的话当然不能排除它是曾经受过良渚文化的影响，当然不是直接的，因为这个时期良渚已经消失了，因为没有了良渚这个他们的地区已经变成别的文化了，他的文化也没有这个东西了。那么它可能是更早的他的这个祖先的阶段接受了良渚文化的这个文化的传播，大家可能是这样的一个关系。这是一个门类以上我们给大家介绍的这个5个大的门类，是大汶口龙山文化这个玉器系统里边最重要的物种礼玉特别是前3种，就是龟刀和璧这个是经常在这个大宗型墓葬里边出现的，这是我想一个方面。第2方面就是这个装饰用玉。那么海带系玉器的装饰用玉的种类和数量比较多大概有这样的一些门类：这个串饰串饰当然也包括头饰和项饰另外耳饰坠饰弯饰和子饰在这个胳膊上臂弯手指可能都有这个佩戴装饰品的这样的传统和习惯。这个大家前面看到的，这是大汶口中期的野店遗址，用这个大大小小的和不同的这个环形的装饰串成一串出的时候，在墓主的这个颈部是我们认为可能是这个项饰。那么这个刚才我们也看到，是大汶口墓地这个 M47里边出的这个4串4串，当然也有人认为是3串这个还有不同形制的串饰大家注意，有人说他一个人还能一下子带4串吗？是吧？那可能是这4串都归他所有，他死了以后，那么他的这个后人就把它全部给他放到他的墓葬里边去他认为他
在这个来世还可以继续佩戴他的喜欢的玉饰啊，所以他这个全都放在他的这个墓主的啊身体的部位上，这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门类啊，比较门类。那么另外就是一个比较多的一个门类，就是耳饰，就是这2个耳朵这个装饰。大家注意，海带系这个玉器里边，这个耳饰没有通常在北方和南方最常见的那种角啊，角就是一个环有个缺口啊，一个环有个缺口那种戴在这个耳朵上。你像我们刚才讲这个红山系的这个东北啊，这个史前文化，从8000年前后的兴隆洼开始，就会做非常漂亮的闪饰玉的啊真玉的那种耳饰，就是角形耳饰。后来到红山文化时候，发展成一种这个礼仪用的那种猪笼的这个形制。南方地区在这个赫姆渡、马家浜时期也出现这种角形的耳饰啊，但是在海带地区从早到晚没有这个角啊，没有角。那么耳朵上戴的什么啊？装着什么？大概就是这些啊，这些就是说，梯形的、长方形的、圆形的，甚至菱形的、方形的、穿孔的这样的这个玉片或者绿形石片。出土的时候在耳朵上2个耳朵旁边一边一个啊，很清楚可以看出来是当时的这个耳饰。就这个，我想大家可能这个也是构成这个海带系玉器的自身的一个特点。那么这当然是坠饰了啊，这个一单穿孔，这2个小边是耳饰。那么另外还有这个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弯饰、臂饰和这个子饰啊，就是装饰。我们现在看到这种高的，这是一种这个高体的镯子啊，当然也有这个窄体的扁平的这样的镯子。那么下边这一排啊，都是这个子饰啊，戴在这个拇指上啊，戴在大拇指上，这出土的时候就戴在这儿啊，这数量还挺多的啊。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在这个海带地区还有这个一些相当数量的这个绿松石的装饰啊，你们这是绿松石管啊，绿松石管。那么这种绿松石管，也是作为这个把它构成一个串饰啊，来做的啊，这是一个木出的啊，出6件。那么还发现一些这个就是穿孔的这种绿松石磨得很薄很薄的这个薄片是吧，在一端啊有孔是吧，有孔。那么这种既有可能是耳石，也可能是坠饰啊，可能坠饰。因为现在我们这个出土的时候，这东西发现在一个一个整体的啊一个物件上，那物件上，这个当然是这是刚才我们说的那个，可能是龙山时期一个王墓的西珠峰的一个墓葬里边，出土了980多片啊，一大片。很遗憾，当时就把东西破了拿回来了，没有把它这个整体的取回来，到底看它是一个什么。所以后来我们在两山镇发掘的时候，在一个墓葬的一个人的这个左臂的这个位置，发现了这一片这个绿松石啊，一片绿松石。那么你看，这我们知道是取回来在实验室这个清理的。大家看，注意看，在这下边，在这个位置啊，在这个位置，发现了这个一堆这个小的石英岩做的那个小的这个圆圆的石块，大概有那么几十个啊，一小堆儿啊，一小堆。所以，那么这个呢，我们估计当时是它粘贴在一个有机质上边，放在这个胳膊上啊。有人说是个龙啊，你看像不像啊？有人说是一个鸟啊，是个鸟啊。这是原样没动啊。你看上面这是1:1画的这个实测图。那么有人说那一堆小的这个石英岩做的那个东西啊，可
可能是那个鸟的胃，胃里边放这个石头可以有助于消化，啊，有人做过这个研究，啊，到底是什么，还有待进一步的这个来探讨啊，来探讨。就是说，这个大家可能知道，到二里头时期出现了很多那个用绿生石的薄片镶嵌粘贴的这各种各样的这个物件啊，像牌饰啊或者其他的这个饰。那么它的源头，我们现在认为可能也是在东方，在大汶口和龙山啊这个系统里边，啊，这是我想这个我们讲的这个第一个问题啊，就是关于这个它的这个主要的这个门类啊。那么接下来我们想简要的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海带系玉器的制作工艺和技术。我们刚才说它到了龙山时期达到了很高的这个水平，是吧？那么体现在什么地方啊？那么大概我是总结了这样的一些特点啊。第一个呢，就是开料，就是你拿一块这个大的玉，把它变成你想要的形状啊，就把它切割，是吧？这个切割我们叫开料。开料在这个龙山这个阶段啊，到龙山时期，普遍的采用了片切割的技术。如果说你看这个红山啊，你看这个灵牙滩和良渚这个玉器，它的开料的技术主要还是线切割啊，用纱绳来拉啊，来切。当然也有这个少量的片切割。那么到了这个时期，比较普遍的还是采用这个片切割的技术啊。所以呢，就出现了第二个这个特点，在这个时期，片状玉器特别流行啊，而且呢，它的器型都比较薄啊，都特别薄。那比如说，我们看到它的这个玉钺，它的厚度都在1厘米以下，甚至这个大部分都也特别薄。那是剖面啊，大家看这个，特别薄。这个有的甚至，你比如说这个，大家看刚才我讲那件这个七形器啊，这是大汶口这个最晚期啊这个阶段的，它这个厚度啊，大概这个不到2毫米啊，不到2个毫米啊，它的那有的甚至它的刃部就到了这个不到1个毫米。我们上午大家看那个不，大家可能看那个展览的时候，讲龙山文化的黑陶，高柄杯，其中就讲蛋壳陶，是吧？像这高柄杯那个边像蛋壳一样薄，比蛋壳还薄。这个玉器有的那个部位啊，真是比蛋壳还薄啊！你要不信，你再会这个展览室，你瞅一瞅它那个刃啊，刃部那个厚度，特别薄啊！这是龙山，就是海带系玉器的一个显著特点，特别薄。当然，这个薄有人有不同说法啊，有人说它技术高超啊，他就追求这个薄啊；有人说它是玉料欠缺，没有玉料，为了省着玉料用，所以他就做的很薄。你做厚了做1件，你做薄了能做5件、做4件，啊大概各种说法吧。总之说，它在这个在这个技术基础上能够做到这样的一个产品，我觉得是非常了不起啊。这件器物也在我们这个展览上啊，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丹徒遗址出的一个大的这个玉刀。那么这件这个玉刀的长度是51厘米啊，51厘米啊，这么长。它的厚度啊，在这个最薄的地方，刃部最薄的地方啊，在这个3毫米啊，3毫米以下，而且它整体都很薄啊。我们去这个五联博物馆参观的时候啊，博物馆的人这个很友善，这个很友好，这个从柜子里拿出来让我们上手拿一拿，我们拿一下以后不敢拿，就感觉它马上要断了一样，太薄了，而且这么大个啊，所以它这个达到很高的一个水平。另外，比如大家也看到这一组器物啊，我们叫这个台形玉片啊，这个玉片呢，它是有弧度的啊，它是有弧度的，而且呢，它的这个厚度啊，在1个毫米左右啊，在1个毫米左右。
所以我们认为它这个制作的这个技术啊，非常的这个高超啊，非常高超。那么第三个就是龙山时期的这个玉器雕镂技术啊，水平特别高，雕刻和这个镂刻、镂空啊这样的技术。有人说，以这件器物或者下面还有一件器物为代表的这个龙山的这个玉器，这个雕镂和抛光技术达到了这个炉火纯青的这样的一个境地啊，一个境界。那么这是西如风刚才我们讲那个大墓里边出的一件这个冠状式啊，冠状式。大家你看，这是两件这个组合起来的，上边是一个冠。是一个鸡的这个顶部啊，下边是个鸡杆啊，一件玉料啊，雕刻成这个非常复杂的啊这样的这个纹样。有人说这个和前边我们看到那个玉圭上的那个图案那个形状是基本是一样的啊，有相似之处啊，有相似之处。另外我们看这一件啊。这也是同一个墓出的另外一件这个玉簪。那么这件玉簪上，这个直径啊，直径在0.5毫米以下。那么在这个玉簪的顶部顶部在不同的面上，这个雕出了3个人面啊。大家看，我用这个红色圈出来的，是雕出了3个人面。有眼睛啊，有鼻孔，有嘴巴，啊，是这样的一个，大家看，就是一个很小的簪子做出来的，我觉得非常不容易啊。这也代表了龙山时期啊，它的这个玉器的加工水平啊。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说镶嵌技术啊，镶嵌技术，这个我们刚才可能看到了，是吧？这个3个发白的，这不是3个孔，这3个孔里边镶嵌了3块。另外颜色的玉啊，一个玉塞子做的这个塞进来，大家特别注意看右边这个，右边这个你要不仔细看看不清楚，啊，它用同一个颜色、同一块料做的一个塞子塞在里边，到现在为止这个还拿不出来，啊，我们现在拿不出来，不敢拿不出来，啊，就是说它怎么做好的，这个把它塞进去的，啊，所以我们讲它这个。镶嵌技术啊，也很发达。实际上，这个不仅是龙山，这个镶嵌技术在大汶口的这个阶段就出来了。大家看这个经常被人引用的一个古雅吊桶。那么在这个吊桶上啊，这个圆片啊，我们在这个展示里边有一件这个港上出的一件桶形器啊，也就是一件古桶，上面也镶嵌了一部分这个绿红石做的这个塞子啊，塞在里边。是吧？你像这一件大的这个玉钺，啊，过去我们认为这个有2个孔的玉钺，特别是有一个偏在一边的一个孔，大概是用来镶嵌啊这种不同颜色啊塞子这样用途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啊。所以说我们认为，这也是海带系这个玉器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当然，刚才讲的这个就是说这个粘贴技术啊，粘贴技术我刚才说了啊，这就不再给大家重复啊。那么最后一个关于海带玉器的文化的问题就是玉料的来源问题。经过一些学者的研究啊，特别是地质学者的这个研究，那么认为海带系玉器里边的玉料大概有2大类。一类就是说，就是软玉的这个系统，我们一般叫陕西玉，陕师玉。陕师玉，在海带系玉器里边的数量不是特别多，大量的是非陕西玉的这个玉料，射纹石，射纹石。我不知道我们在座是不是知道，山东这个有一个很有名的玉叫泰山玉，还有莱州玉等等，这都是还是射纹石，不是这个。真正意义上的这种软玉，实际上我们北方地区数量最多的这个岫岩玉，大量的也是射纹石也是射纹石。那么鉴定发现，海带系玉器当中的陕西玉的原料，绝大多数是从辽东半岛岫岩来的，
这个有人做过比对和研究。那么，而另外这个我们刚才讲的这个非闪石玉的这个射纹石，多数可能是当地的，多数可能当地的。那么目前啊，这个新出土的，像这个岗上、像焦家等等这样的一些遗址，出的数量玉器很多目前仅在研究当中部分鉴定认为可能是当地的可能性更大，但是不排除有一部分也是来自东北这样的一个区域。所以我们认为这个海带系玉器它的形成和发展，主要是因为它自身文化和社会发展需求的一种结果。那么实际上大汶口晚期、中晚期到这个龙山文化这个阶段，无论是在聚落的结构、聚落的形态和这个墓地反映的这个人和人之间的这种身份地位的差异，都达到了一个新的阶段都达到了一个新的阶段。这大概是这个产生玉器这个系统的一个内在的原因。当然，这个我们也认为海带系玉器之所以在大汶口中期很快的发展起来，它也受了这个南北地区南北地区时代比它略早一点的这个红山系和这个松泽良渚系玉器的影响这是我想这个给大家讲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呢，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海带系玉器与其他区系玉器文化的交流和联系。那么第一个，我们先简要说一下关于玉器文化的输入和影响，就是外来的玉器的输入和影响。海带系玉器当中的外来因素，从刚才我们大家看到的那个大的地图上，我讲，在中国的东部地区，从北到南有3个玉器文化系统就是北中南最北侧是红山这个系统，再往南是灵霞滩这个到良渚这个系统中间是大汶口龙山这个系统。我们认为这个对海带地区玉器造成影响的外来因素，主要就是北和南这2个方面，而西边的那些这个，比如说这个中原或者更远的西北，或者更远的这个其他的地方的这些玉器文化，要不然就时代比海带地区要晚要晚，要不然还就是说这个因为地理范围太遥远比如说黑龙江这个东部地区等等，没太有什么这样直接影响。所以我们下面主要就看一下这2个方面2个方向对这个海带系玉器的这个输入和影响那么北方因素主要来自于这个辽西和内蒙古东南部的红山文化我们认为有2种因素对这个区域的文化有影响就是第一个这个因素呢，就是红山文化的玉器制作技术的影响第二个就是这个玉器的类别的器型的这影响。那么这里我主要举了一个连璧或者叫连环。大家看，这是前面我们这个已经讲到的，野店遗址出的大汶口中期阶段的一个墓葬，就 M22出土的这个一串项式那么在这一串项式里边，大家这个看到有2件有2件，这个和其他的不太一样不太一样。怎么不一样呢？一般的这个其他的这些这个玉件，这些小的玉环这个它就是一个圆形的，中间钻一个孔钻一个孔。那么大家注意，这个钻这个孔呢，和这个外边这个圆形呢，它的边壁呢都是厚的都是比较厚的。而圈起的这2件呢，这个边壁和这个中间的这个边壁和这个边壁
都是呈刃状的，这个很锋利的那种刃状的啊。你看那个可以看很清楚，是吧？上边那件，这是红山文化特有的加工这个玉环啊这样的一个技术。你看红山文化的这种小环、大环都这种做法啊，这种做法。所以一般我们认为，大概这个这种风格啊的玉器是受了这个来自北方的这个影响。就是红山文化可能对这个大汶口中期阶段的这个玉器产生过一定影响啊。我们知道红山文化的年代最晚到5000年啊，大汶口中期的年代最晚啊，可能到5000年啊，甚至到4800年啊。到了大汶口晚期以后就没有这种做法啊，这种做法是吧？这是从技术上可能是受到了这个来自北方的影响，所以呢。我们认为这个大汶口和红山在这个玉器文化的方面可能存在着一定的这个联系啊，可能存在着这样这个技术上的这种交流啊，这是一个方面啊，这一方面。当然这个你要总体来看，红山这个玉器对大汶口的玉器的影响不是特别多啊，不是特别多。在野店有这样情况，在大汶口遗址本身就没太发现这种情况，啊，这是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就是我刚才讲的一种我们叫连璧的，就是两个环或者3个环坐在这个一起，啊，坐在一起，就这种器物，啊，就是2连环啊，2连璧啊，或者3连璧。啊，这样的一种器物。那么这个连璧的分布啊，世界范围很广，从东北的北部就有发现，啊，经过辽西和内蒙古的东南部，一直到山东、苏北、苏中到长江两岸也有发现，啊，也有发现。那么这个连璧，我刚才说了，是以双连和3连为主。个别的，我们刚才看这个列串里边还有个4连的啊，还有个4连璧。那么这种这个连璧，有不少学者认为，可能最早是在这个东北地区形成，后来，随着这个东北文化对南方文化的这种交流，传播到了这个南部地区，啊，这是一种观点啊，这是一种观点。那么实际上，如果我们看这个连璧的这个种类里边，这是我们做的这个在海带地区，甚至海带地区以南啊，长江这个沿线啊发现的一些文化里边，都发现过这种连璧啊，这种连璧。那么另外在这个北方地区，曾经有一种他们这个特有的这种2孔或者3孔的这种，他们也叫连璧。啊，或者连环啊，这种，两边甚至还做成兽的这个样子，啊，你看两端啊，正做成兽的这个样子，啊，这种在红山文化和东北地区有一定发现，啊，有一定发现，也是比较有代表性的一种器物，但是在这个我们讲的海带地区或者在以南地区里边完全没有发现，啊，没有发现，啊，这是一种情况。那么另外呢，我们在这个大汶口这个文化里边，除了这种发现之外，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种2连璧、3连璧之外，还有一种像这种下边这种，大家注意，这种它也是有2个孔、有3个孔、还有4个孔的，是吧？但是它和那种这个每个孔之间做成凹的很深的这种，你比如说2个像个八字形，对吧？像个八字形。是不一样的，是吧？它就是个长方形，啊，做像个牌式一样，像个牌子一样。但是呢，它在2侧呢，可能也会这个刻一些这个小的缺，啊，这种缺并没有刻透，啊，刻透，啊。所以，我们认为海带系的这个连璧里边，它还是有它自己的这样的一些这个
特点啊特点，而这种就是下边这一排这种，在整个红山系里边是没有发现的啊，没有发现。这大概是我们讲的这个一个方面啊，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就是个南方因素。其实我们刚才看这个北方因素啊，在对海带预期的影响里边，其实占的比例和数量并不是太多，也不太高啊，比例也不太高，数量也不太多啊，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下面大家看南方的这个因素的情况，可能就不一样啊，就可能就完全不一样。南方的因素，我们认为主要来自环太湖地区的良渚文化。海带地区，不仅包括山东啊，南部的苏北、皖北啊，也包括在海带地区的分布范围之内。像这个苏北地区的辛夷、花厅遗址，啊，花厅遗址，啊，这传统意义上认为这是一个大汶口文化的遗址，啊，他发现有大汶口文化的这个环壕，有大汶口文化的墓葬，啊，还有一些高等级的墓葬，啊，而且这个是非常早的，啊，就有发现。那么在这个遗址里边，出土了大量直接来自良渚文化的玉器，啊，你现在看大家看到的这个玉琮，啊，这玉琮，那么那不用看，那一看大家就知道，这肯定是良渚的，对吧？啊，肯定是良渚的。刚才我们讲这个南方地区啊，玉礼器当中最重要的一种就是玉琮，然后就是璧和钺，啊，璧和钺。所以我们看这个玉琮在这个花厅这个大墓里边，啊，这个在2个墓里边有发现啊，有发现。那么此外，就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很多的这个其他的良渚式的玉器。那大家看这2张图啊，左边这张啊，你像这个玉皇啊，冠状式啊，冠状式啊，甚至发现这种这个有段的玉奔啊，这本来这个奔是个工具啊，但都是石头做的啊，有段石奔是南方地区的一个典型代表啊，北方地区这个非常少，而且都是从南方传过来的啊，这大家已经公认的。那么在这里边，在花厅遗址发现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个有段玉奔，很长，长度有20厘米啊，就是纯粹是一个礼仪性质的这样的一个工具啊。那么右边这个大家可能看很清楚，对吧？这个那么有几类啊？有几类，除了刚才我们看到的2件玉琮啊，玉琮之外，那么还有一些像这个琮形管啊，它小的玉管外表刻成这个琮的啊这样的图案和形状啊的形状，你看它是，当然有人说也可以认为是一个微型的一个琮，还有这个像这个锥形器。啊，这是良渚文化发现非常多的这样的一类器物。那么这类器物上，这个它本身也刻了很多这个神徽的那个图案，就是简化神徽的图案。这也是我们认为很典型的啊良渚文化的这样因素。所以呢，你像这些器物啊，很有可能它直接就是从良渚那边带过来的啊。所以，那么这个北京大学的严远明老师、林远明先生认为，这个花厅这个有几座大墓啊，大墓的墓主，这个很可能就是南方的良渚人啊，就是一支远征军来征伐这个大汶口，这人死了以后就埋在当地了，就把他们带的东西也放在墓葬里面啊，也放在墓葬里。那这样一种认为，当然这是一种观点啊，一种观点，但我们还是认为这东西。至少这些玉器是从南方来的，啊，还有一小部分陶器啊，也是从南方来的，啊，大量的其他的东西可能是当地的，啊，所以这个有的学者认为是南北文化的2核现象，啊，2个文化在一个墓里边同时出来，
这样的一种很奇怪的这样的一个现象。不仅这些可能具有礼仪性质的东西，你像这个装饰可能也存在这样的一些现象。比如大家看到这个花厅这个大墓里边发现的这些像式这些像式，你看它这个和我们上面刚才看到大门口那个是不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做的也漂亮而且都有这个带有图案的、带有这个神徽的、简化神徽的这样的这个同心馆或这个这种兽面人面或者兽面这样的这个玉器这样玉器，所以我们认为像这一类的这个装饰品那么也应该它的性质也应该和粮食文化密切相关这是我们从这个南部的海带地区南部分布区发现的玉器情况来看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认为这个海带系文化的这个在大汶口中期开始很快的发展起来，可能主要是和南方的玉器文化对北方的侵入有直接关系，是吧？直接关系，是吧？受到这个影响和启发，所以很快也流行起用玉这样的一个风气风气。所以呢，不仅是花厅，你再往北这是我们这个地方刚才都是提到这个丹土丹土在哪儿丹土在这个日照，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概念，就是在山东省的东南部在日照的这个偏北的位置，就是日照和青岛之间这个沿海的这个位置，或者再往北，另外一间在潜在的诸城诸城是在这个山东的这个南北交界的中部吧南北交界的中部或者偏北一点这样的位置，也发现这样这个玉琮玉琮。当然，这个玉琮开始已经有变化，已经从良渚式的玉器玉琮向这个龙山式的玉琮演变的过程当中，但是大家看，你看这个样子完全还是个琮的样子，对吧？但是这个像那个复杂的这个图案神徽没有了没有了，而只有这个简单的有2个圈画2圈，那像那2个眼睛，连嘴巴什么其他都没有了鼻孔都没有那么像这种器物，我们还是认为它是在受到良渚文化的影响产生出来的产生出来。所以说不仅仅是在海带区的南部的苏北到了鲁南甚至鲁中甚至到鲁北也有来自南方的这样的一些这个影响，这个我想我们看的这个非常清楚。实际在这个大汶口文化这个里边，那么还有2类小件的玉器在南北玉器文化的联系上，这个有比较重要的这样的一个作用或者影响就是说这2类玉器呢，就是一类是我们前面叫的那个台形玉片，另外一类就是一种这个玉锥形器大家看我们过去叫组形器，后来这个南方的学者就主张叫锥形器所以现在一般都叫这个锥形器。那么这2类器物呢在南方和大汶口里边，南方和北方大汶口都有都有。那么到底是南方影响的北方，还是北方这个自发的产生出来？这个现在还没有定论没有定论那通过这个，我们也可以看到南北方地区的玉器文化之间非常密切的这种交流。第一类这个我们先说这个台形玉片。那么前面我们刚才讲过联合河发现过这个一组很薄的这种玉片，就是前面这种这个刚才说了，在我们的展览上可以看到实物那么
这样类似的这个玉片啊，我们认为在大汶口文化的这个陶尊的那个文字图像上也有反映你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些大口尊上边的这个刻画的这种图像这种我们也叫它台形玉片台形玉片。这种台形玉片，那么和这种台形玉片，它内在是有一定联系的所以我们认为它这种台形玉片到底是干什么用的那么就是说它有个弧度，它一定是它本身不是构成一个完整的一个器物，它应该是在粘贴或者说附加在另外的一个器物上边所以我们认为现在一般的认为它可能是一个冠就是一个帽子，当然不是我们一般人戴的帽子，是个很重要的帽子，一个冠上面在中间的位置贴一个官徽官徽就好比我们刚才讲，大家看这边这个下边是人的这个面，上边这个往两片伸的这两个弯曲的，我们认为是这个学者们一般的认为是个彩色的羽毛彩色羽毛。那么那个就是一个冠就是戴在这个部落酋长或者国王头上的一个皇冠。那么中间它镶嵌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冠徽这个冠徽呢，可能就是这种玉片这玉片。当然，这种玉片它的这个到底是什么含义，有人不同的解释。有人认为是一个祭坛是一个阶状的祭坛，还有各种不同的说法不同说法。那么这种器物，我就说的它意思，这个你看大家看这几件，下面这件这是良渚文化的良渚的，是吧？所以你看也是弧形的，大小也是差不多，这个也在墓葬里面出土。那么和这两种结构上、形制上完全一样完全一样我想大概不会这个两个文化在同时各自在互相不知道的情况下发明出同一种东西，而像这么复杂的这样一个东西是不是这样一个意思至于说是良渚影响了大汶口，还是大汶口影响良渚，这个问题我觉得还需要进一步的来研究。我们现在还不能完全给出这个最后的结论，但是他们之间是有关联有联系，这个我觉得应该没有问题没有问题这是我想比较重要的一个门类。那么第二个门类呢，就是这个锥形器就是这个玉锥形器。那么实际上这一类这个玉器，南方的良渚文化这个特别常见数量也很多所以如果我们看它这个形状的话，是吧？看它的形状的话，那么它有什么特点呢？大概有这样几个特点。第一个就是它有这个就是圆体的和方体的两类，就是你截开横抛开有圆形的和方形的这两个类别。第二，那么它这个提身就是说这个锥形器的这个身体的部位，有的刻非常复杂的这种图案像右边这个右边这个当然是花汀出的，但是我认为它是良渚式的，而且这个它应该是从良渚直接这个带过来的直接带过来的。第三多半它这个良渚的这个玉锥形器多半在它这个挺部，就是这个最尾部这个地方钻孔钻孔。那么钻孔的目的是什么呢？那肯定就是这个吊起来或者镶嵌到，或者说就组合到另外的这个一串东西里边。这个我们在良渚都可以见到都可以见到。它有这样的一些特点有这样特点。那么大汶口的什么特点呢？
这大家看大汶口的这个，这一串车大汶口的锥形器，啊，大部分还都是陕西玉的。如果和刚才我们讲的两种那个比的话，它也有两种，有方形的，甚至长方形的，圆形的，就是它那个这个气体的部分有这样不同的形状。第二，它这个旗身都是素面，都是素面，都是抛光的，没有纹饰的。第三，它这个尾部的这个，如果我们叫组形器就要挺，叫锥形器，就它这个尾部，这尾部这个地方，基本上可以说没有孔，没有孔，所以呢，它就不是说像两组这样组合在一个串式里边的一个构件，不是这样一个构件，这还有一定差别。而且还有一个情况，就是在大汶口的，我们从这个做过一个分析，就是说出土的这个空间来看，不仅南部有，中部有，北部也有，胶东半岛也有，而且这个从胶东半岛到辽东半岛的大连地区也有，也有发现，数量不多，但是一般的遗址都会发现。而且除了玉的之外，还有石头做的，一般的这个岩石做的，还有用这个蚌壳做的，比较厚的这个蚌壳这个做的，所以这类器物，这个我们现在和刚才我们讲的那个台形玉片一样，也是不能完全的断定到底是谁影响谁。所以我，不对这个，所以我们现在看这个左边这一组是良渚文化，右边这一组是大汶口文化，你要讲这个器型，那是一种器型，应该没什么问题，但是你要细看它的这个差别，还是蛮清楚的，所以大概我们是这样的一种这个认识，就目前来说，还不能肯定的说，这个大汶口是发现这东西是由两种文化输入进来，或者说大汶口对两种文化的影响，现在还不能下这个结论，当然也有可能是，比如说这个两种文化的先传播到苏南，像刚才我们在花亭遗址见到的很多典型的来自良渚的那种玉锥形器。而且这种东西再往北走的话，它就没有那么多这个原装的这个南方产品过来，看这个不错我们自己也做，但是技术上或者说不太理解、不太领会这个良渚人的那种意图，做的就比较粗糙或者这个没有图案了，而且用途上可能也有慢慢产生区别，也不排除这种可能，是吧？这大概是我们对这个不同方向的这样的一个认识。那么第二个方面，我想说一下这个海带系玉器对外传播。我们刚才讲的这两个方面就南北方向对这个海带系玉器的这个传播、输入和影响。那么下面我想简要的说一下海带玉器对外的这种传播。其实这个海带系玉器对外的传播区域，最主要的是黄河中游地区，另外一个当然对西南部地区，对这个湖北这一带也有少量的影响，所以我们这里也分两个方面来简单说一下。那么大汶口晚期到龙山这个时期，海带系玉器就开始对中原地区输出并施加影响。那么目前在山西南部的陶寺、清凉寺、夏津这3个出玉器稍微多一点的这个地点，甚至包括这个陕北的这个石峁和晋北的毕村都发现这个和刚才我们讲的
龙山文化这个玉器类似的玉器，就是钺、刀、牙璧啊、方形璧、有领璧、牙璋啊等等啊，发现这些器物。所以我们认为，这些地区啊，和海带地区的这个东方的玉器之间存在着非常密切的这个文化上的联系啊。甚至到更晚的这个阶段，到二里头这个时期，二里头的这个玉器文化里边，它的基本种类也是不出我们上边讲的海带系玉器这个范畴啊。我们大家现在看，这是陶寺的这个玉或这个石钺啊，是不是也比较符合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海带系的玉钺的特点？长方形、直刃啊，长方形、直刃，单孔啊，当然也有这个双孔，是吧？单孔啊，也有双孔，那也有这个在这个孔里边镶嵌的这种做法啊，这种做法。这是陶寺。那么陶寺的这个璧，除了这个长形的常规型的璧之外，也有这个方形的璧，牙璧啊，也有牙璧。所以这个有这个牙璧，我想这个它肯定是和东方发生联络，发生这个关联啊。而且这个陶寺遗址的发掘者，他们也认为，陶寺文化里边有很多因素是从东方传播过去的，包括陶器啊，包括陶器。不仅仅是这个晋南，再往这个西北走，到这个毕村和陶寺，也存在这个问题啊。比如这是不是陶寺，是这个石峁，石峁和毕村，这是石峁的这个钺啊，石峁的钺，石峁的这个刀。我们看照片可能更清楚啊，就是石峁遗址出的这个我讲的3+1啊，就是顶面3个孔加窄端的这个一个孔，3+1个孔。这个现在我们没破解它为什么要这样钻孔啊？你钻3个孔，因为它比较长，是吧？30、40甚至50厘米长，太大。那为什么在旁边要钻一个孔呢？啊，钻孔啊，一定有他当时的这个自己的想法，有目的的。所以这个，我认为这个3+1啊，这个孔的这种大的这种玉刀啊，它是一个有它自己独特的文化内涵的这样的一类器物。那么再一类就是这个牙璋啊，大家看这个石峁的这个牙璋，你看这牙璋是不是感觉和这个我们前边看的海带系的这个牙璋里边比较晚的那个类型，有点很像，是吧？啊，有点很像。那么你看这一件和这个大梵庄的那个比较先进的那一件啊，你看，当然那一件可能就很晚了，它这个前面那个凹口已经有一个尖特别尖啊，那个凹特别深啊，我们认为这样是一种比较晚的一种形制啊，一种形制。那么在石峁里边也发现有牙璧啊，石峁也发现有这个牙璧，而且有3牙啊，有4牙啊，有4牙。不仅石峁你到这个再往南延安的这个庐山堡也发现有这个类似的这样的这个器物啊，你像直刃的钺啊，旁边有小孔啊，我们认为可能是要填塞别的东西，可能东西丢掉了，是吧？这是牙璧啊，牙璧。但是这个琮啊，这是我们认为这种琮是龙山式的琮，和丹徒的那一件这个还有俩孔，但又把俩孔去掉了，就是这样的一个带这个凹凸啊这样弦纹的这样的一个琮，龙山式的这种琮啊，
所以我们看这个，这是庐山卯出的这个3+1孔的这个大刀，啊，这2件都是啊，特别是下边这一件啊比较宽，上面这一件有点窄啊，这也是3+1啊，这也3+1。那么和这个大虹口发现的这种3+1，是不是应该有联系啊？不是偶然的，我做3+1，你也做3+1，对吧？那么也有这种刚才我们和丹徒这种很像的这种，就它也是4孔，2+2，但是这个我认为是个别的，不是什么原因啊，它也有这种是吧？顶边2个孔，旁边2个孔，这种可以连接的啊，可以相互这个联系的。所以东方地区的海带系玉器对黄河中游地区，晋南、陕北，我认为还是这个有一定影响。那这个影响，这个我觉得不完全都是直接的。晋南地区啊，是有可能是应该是直接的，因为它还有很多陶器方面比较相似的因素。那么陕北地区可能是另外的这样的因素，因为它和陶瓷本身有非常密切的这个关联，啊，我就不进一步发挥了啊，以后大家可以，我有一些文章啊，大家可以这个有兴趣可以看一看。那么最后这个说一点，就是这个二里头文化里边也有这玉器里边也有很浓厚的东方的这样的一个因素，啊，这是我们做的一个比较啊，从月来看，啊，上边这一排是二里头的月，下边是大虹口和龙山的，我们看照片大概是这样的情况。那么大的刀也是这样，是吧？左边是二里头的，右边是这个大虹口和龙山的，啊，最直接还是这个牙章，二里头发现的牙章，大家可以注意，这个它这个蓝的这个部分就变得非常复杂，那这就更复杂了，这个啊，就变得特别复杂，是吧？这个很容易就看出来，它是一个这个后来出现的一种就是发展的一种这个形状啊，这个形制啊，那么它和这个最早的这种形态啊，早期的大虹口到龙山啊，早期的这种形态还是这个很不一样，但是一种器类应该没有问题啊，像这么复杂的东西我们认为不太可能这个它闭门造车啊，又重新做出来啊，一定是存在的这个文化上的联系，因为实际上二里头文化里边在陶器上和东方地区有非常密切的这个关联啊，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关于这个往西南方向，就汉江地区，最近几年在这个俄西南地区啊，就是保康县的木林头遗址，在曲夏岭文化的晚期墓里边发现了几件这个崖壁啊，发现崖壁啊，这个发掘者还认为和大虹口是有关联的啊，有关联。实际上，我们在这个地区不仅是有这个，我们在另外一方面也看到它和大虹口的这个关系啊。你比如说下边这种彩陶的图案，这是典型的大虹口的这个做法，是大虹口中期阶段的这个新出现的彩陶的一种，叫谢三纹啊。我们这个展示里边好像也有，是吧？而在这个鄂西北地区的仰韶晚期里边，也有同样的这样的纹饰啊，这同样的纹饰，所以它们之间这个在文化上存在的比较这个密切的关联，这个应该是存在的啊，所以在玉器上可能也会有一些这样的影响。所以在石崖河遗址本身，就在石崖河遗址早年也曾采集到一件这个崖壁啊，采集到崖壁，在当地完全没有这样的这个东西的发现。所以呢，我们认为，如果总结起来看，这个海带地区的玉器啊，一方面它受了北方盐辽地区和南方环太湖地区的这个输入和影响啊，另外它对中原地区对这个江汉地区
也产生过这个不同程度的这个扩散、传播和影响应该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最后一个简单的一个结论吧。我们认为在中国新石器文化里边存在着多个玉器的文化区，而且这个玉器的出现的时间比较早那么在这个数量比较多，而且明确成为礼仪活动载体的这样的玉器文化体系，那么就目前情况来讲，大概主要还是最早的还是北方的红山南方的这个烈阳滩道良渚良渚。那么海带地区，我认为比这上边2个玉器文化的体系稍微晚一点你比如说，我们认为这个海带系的这个玉器大概是从大汶口中期开始出现，而烈阳滩和红山它的年代可能都比这个大汶口中期要略早一点略早一点。所以我们认为，可能在南北地区文化的这个玉器文化的影响之下，那么到大汶口中晚期，在海带地区产生了具有自身特色的海带系玉器文化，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关系一个关系。那么海带系这个玉器文化形成之后它包括了2个大的类别，就是装饰的这个礼仪用的玉器和装饰用的玉器。对吧？基本7类呢，就我们前面讲的这个5类最重要的是前3类这3类。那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海带系玉器在自身的发展过程当中，曾经对中原地区，包括陶寺、二里头、石卯等等这为代表的这个中原地区的玉器文化，这个施加了很重要的影响。那么从而呢，最终使他们成为中原地区华夏文明礼制的重要载体之一。这是我想，这个也是海带系玉器对中华文明这个做出了一个很重要的贡献。今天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一个分享，因为栾老师是专门是很著名的这个新石器时期的这个考古学家，所以他对这个山东这一带的这个文物的这个出土状况，他是可以说是叫如数家珍，对，非常的熟悉。他通过这么一个一个详细的一个介绍，其实我们对这个山东古代的这个玉器的这个谱系应该已经有了一个，特别是海带系玉器的一个谱系呢，应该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并且就是跟这个北方的红山系，还有南方的这个环太湖的这个玉器呢，之间它有一个可能的存在的一个交流、一个互动，以及一个时代的一个邂逅，这个彼此的关系，也提出了这个自己很重要的这个观点。我觉得是受益匪浅。反正我现在对这个山东古代这个当时的这个海带系的玉器呢，应该说是有了非常直观的这个认知了。我个人就是有一个提问，就是您刚才谈到就是就是说到这个红山系和环太湖的玉器呢，就是比大汶口、比山东这个海带系呢要略早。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是而这个山东的很多玉呢，又是来自这个辽东半岛的岫岩玉，那就说明它可能是受到这个北方的这个影响。这个红山系的这个玉跟这个环太湖这一带的这个玉的这个关系，您认为是一个什么样的一种关系？因为山东正好夹在中间嘛，就是怎么去理解这个玉器的一个起源的一个源流关系吧，这是我的一个小小的疑问。这么说吧，就目前的发现来说，
南边的这个玉器到灵岩滩文化这个阶段就已经很发达了。当然，如果看过灵岩滩的材料，可以知道，它一个墓里边出个几十件、上百件，就都不稀罕。灵岩滩的这个年代呢，就是最新的测定年代，大概是在距今5800年到5300年，或者5200年。那就是说，它那个玉器起来的时候，就肯定在5500年之前，啊，红山文化的这个玉器，我们现在看这个红山文化的这个整体年代，这个大家把它分作3大期，它整体上在距今6500年到5000年。当然，这个这个红山的这个玉器，大量的像这个檀苗种啊，主要是出在这个红山的这个晚期，或者再往前一点点，大概是在这5500年啊，5600年到5300-5400年这样一个阶段。那大汶口的这个，就目前来说，大汶口早期的年代，这个过去我们都认为是在它的下限是在5500年，那么现在新的测年可能还再晚一点，可能5300年。那大汶口中期呢，如果从5300年开始到5000年到4900、4800这样的一个年代的话，就是比灵岩滩比这个红山可能稍微晚一点。因为在大汶口早期这个阶段，就目前来说，还没有太多的玉器发现，啊，你像在南部地区，在大墩子，在这个柳林啊这样的一些遗址，有少量发现，很少，啊，所以我们认为，就目前的资料来说，就是那个我们展厅里的两件那个后里的玉奔，跟这个大汶口中期之间是有很大的一个缺环的。对，他现在就是说，他那个就是偶然的这个，因为他用做的工具，是吧？做的一个小的玉奔，是吧？这个不是说做的一个装饰啊，或者其他东西，说明是我觉得还不太好说。到底他是就已经认识到了它是个玉很重要，还是说他就是在这个整个石器加工过程当中碰到了，现在而且也不能确定它到底是当地的还是外地的这个料，这么来说，你刚才讲的这个，其实那个更重要的是第二个问题啊，就是说这个北边的这个玉器和南边的玉器，它们之间中间还夹着一个山东。对，过去这个问题是前些年这个社科院考古所李新伟先生提出一个观点，叫这个就社会上层这个存在这个交流的一个网络。就是说，他曾经认为可能这个灵岩滩的这个部落的最高首长曾经到这个红山那边去，等等，发生这个各种各样的这种联系，比如说他那个玉器有些相似的因素啊，比如说什么玉龙啊，还有那个什么玉人呐，等等。登松先生也认为，这个比如说玉珏最早可能是在东北地区产生的，后来在年代稍微晚一点的，比如说7000年前后，或者再略微晚一点的这个6000多年，7000年前后6000多年，赫姆渡文化里边也有这种玉珏，他认为可能是这个北边对南边的这个影响。如果是这样成立的话，就是山东为什么没有玉珏？对，我就是说，这个我就不太，我个人来讲，我不太认同他们这个观点。我认为，除非将来在山东发现这个一些就是北方的这样的因素过来，他当时那时候没有飞机是吧？不可能坐飞机空投到这个南边去，他肯定得要经过这个海带地区这个范围现在呢，有一点线索就是说，这个我们刚才讲大汶口中期的这个阶段，可能有一些这个来自东北的这个因素但是这个年代比灵岩滩年代要晚要晚，所以仍然构不成说经过这个，比如有些人认为可能在海带地区西部，就现在的京沪铁路这一线就是太乙山脉的西侧有一条南北交通的这个通道，那么他们是通过这个通道往南走没有到这个海带地区腹地来。当然这是一个说法，但是它年代上存在着问题，
就是说你在这儿留下的这个迹象，它年代还是比较晚，啊，还是相对比较晚，就晚于灵岩潭，啊，所以存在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你刚才说这个问题，这是今后需要研究、需要关注的一个问题，到底存不存在？目前还没法回答，就是不是我个人倾向，就目前我是倾向我是不认为这个灵岩潭和这个红山之间他们有直接的、很密切的这种交流，啊。好，时间已经不早了啊，我们留一两个问题吧，给大家提问。然后那个以后我们都这样吧，就是形成一个惯例啊，包括在线的朋友，其实，在线观看呢有方便之处，但是呢，这个到现场呢，主要还是跟这个专家呢有这个亲密交流的一个机会。此外呢，就是从今天开始，其实我们上次工作坊就已经开始了，如果有提问的，这个朋友呢。这个我们会送一张门票，好吧？这个价值120元的门票，所以请大家踊跃的这个提问。好，那位朋友穿黑，刚才好像是您先举的吧？对对对。谢谢啊。那个我上次听了那个上一次讲座，其实我一直有一个疑问，就跟您刚才那个疑问差不多，就是在远古时期交通不是那么发达情况之下，它有一些史前文明离得很远。但是我去博物馆看的时候，它的器物啊，不仅是玉器，还陶器，在这种艺术形态还有这种制作上有惊人的相似。我不知道这个是怎么形成的，我一直特别好奇，也百思不得其解。就是刚才您大概讲了一下，就是推断这是为什么形成的吗？有时候我在想，会不会是他们会有一些这种对原始的一些东西的一种共同崇拜，在脑海里形成这东西，还是真的是有这种民间的交流？因为有些地方它离得确实是非常的远，感觉应该不太会这个艺术做的这个匠人从这个地区到那个地区，比如说我们河南中部的像二里头文化和同期的，他一直到这个大概意思我们知道了。对，那个我们请栾老师做一个简短的回答。你说的这两种情况都存在，就是说，就直接的这种交流，或者间接的这种交流，或者是说，这个在不同的区域，这个共同做出来还有相似的东西，这个得分内容啊。你比如说，这个我做一件陶器，我做一件钵，那最简单的，按个植物上一个葫芦，把它抛开，它就是一个钵，是吧？你把那个把的那个地方，它就是个流，那你仿制就行了。所以你不需要我还借鉴你传播给我就可以做出来。像这一类的啊，也包括就是说信仰上比如说过去还讲什么图腾啊，现在当然我们不太讲，就是你动物啊，或者说植物啊，你都可以描绘出来，对吧？这个就是说不交流也能产生相似的、相近的这样的这个物质文化的内涵。就是第二个现象，我觉得这个总体来讲，就是我们太保守，我们老觉得古人很落后，这个水平很低，不如我们。其实我错了，这个其实古人这个在很多方面很聪明的，能力是很强的。你别说这个到了这个二里头，到这个新石器时代晚期，你旧石器的人怎么从非洲这个走过来？美洲大陆上这个不可能这个独立演化出人来，人都是从这个亚洲这边过去的，在2万年以前、3万年以前就过去了，怎么能够长途跋涉？你现在您从这儿你走上这个美国试试，古人为什么能过去？那就是说你不要他们的这个能力估得过低。我们现在可以很确切的这个证明，就是拿近的说，就我们今天讲的海带地区说，就是至少在6000年前后，这个人就能从这个烟台到大连，就能渡过这个渤海。你要到海边去看看那个海水，那个浪一上来，那吓得这个恐怕你没见过海的人，可能都不敢看，古人怎么过去的，是吧？他有这个能力，是吧？所以你不要说在陆地上，这完全有这个能力，我觉得这个没有问题。就是说，就有没有一种需要他去传播，
需要他去这个远距离的这个文化交流，这种需要如果有的话就会产生啊。所以我们现在看这个从这个几万年、十几万年或者更早的之前就具备了这个能力，所以这个我觉得没有问题。好，那你等一下，老师，您刚才提到了，就是海带玉器对于江汉地区的影响。因为以前看到那个书里头，就看到有的学者讲到，这个影响它的这个方向问题，我就想问一下，因为有的书里面看到的说是，海带对于这个江汉的影响，比如说释迦河、后释迦河。对应的史实就是，东夷协助大禹伐三苗，然后东夷人过去，有一部分玉器是留在这个释迦河的这个，最后在那边死了，可能留在释迦河的墓里面。但是也有一些相反方向的内容，就是释迦河，包括更早屈家岭释迦河，它向东的一个扩张，所以那个江汉地区的玉器影响到了海带地区。所以我想听听您的。好，这个问题挺好的哈，挺新的。这个因为最近这几年，江汉地区长江中游这个后释迦河，也就是萧家乌鸡文化这个阶段，玉器发现的越来越多啊。过去的时候发现少的时候，但是有一个问题我跟你说一下，就是你刚才讲这个曲家岭释迦河确实是对往北有很大的这个扩展，曾经到南阳地区，它的影响甚至到了这个山西南部啊，甚至到了这个像这个淮河的中游地区也有小量的影响。曲家岭和释迦河没有玉器，所以这个在传播玉器上，它这个到目前为止就是基本没有玉器，所以它这个不存在它对外玉器传播的问题。文化是肯定传播的啊，没有问题。这一点我想，这个阶段没有。过去的时候就是因为你那个说法。就是你像这个后释迦河这个玉器啊，可能是从这个东方传播过来的，是吧？现在会有不少人这么认为，特别是因为当时这个那件那个玉圭上边有那刻画的那个很精细的那个纹样图案，再加上这个比较早的就出土了西如风的那件冠状那个玉簪啊，玉簪的那个。也和跟那个后释迦河那个很像啊，所以那么有人认为那个就受这个影响。现在这个长江中游地区这个玉器发现的越来越多，那么有人就慢慢产生了一个可能是一个翻转的影响，可能这个释迦河和这个西如风的这两件玉器，甚至包括这个两城镇的那个刻纹的那个玉圭，是从那边传过来的。现在反正就是说还在这个讨论过程当中，没有结论啊。至于你说那个和文献的那个联系，我觉得现在这个恐怕还得慎重一些吧。啊，这是一种观点。哎，对，您提到这个玉圭，我就想起来这个疑问，因为这种玉圭在南方，当然这种玉圭带有纹饰的出土现在大多数都是传世品啊。就是像这个日照，这个不是日照，是日照吧？对，两城镇的这个玉圭，这个线刻的这个纹饰这么精细，的确在山东好像不多啊。这种带有精细这种刻画纹的，好像是不多。所以它这个有点儿，就您刚才提到说有人提出是其他地方传过来的，您觉得这种可能性大吗？不是，我觉得可能性不太大，因为这种器物，你说那个玉簪那个，还是有像的啊，但是这个玉圭玉圭的器型在长江中游地区是没有的，没有的，这种扁头中原地区有，平头的这个，中原地区有，平头的，对，中原地区有，但它没有纹饰，现在就是过去啊，有一部分传世的，比如说在故宫啊，对，天津博物馆最近也看也有一件，台湾故宫也有，对，这个它两面都刻有这个纹饰，是吧？这到底是哪儿的？是，所以说他们就是说，就因为这个和两城镇这个可能有类似，他们都把它归到这个龙山啊。到目前为止，现在大家还是认为是龙山，特别是在这个
前些年在江苏的溧水县，溧阳，溧阳县出过一件，是吧？那是采集的，对，采集的这个当然有地点，有遗址，但后来没有再找到。那一件和他们那些更像，对对对，所以那件一出来，他们就开始认为是良渚，后来觉得不是，因为良渚完全没有，那纹饰和良渚也不一样，所以后来就和所以溧阳的那个也很怪啊，出现在那个地方。溧阳那一件，我觉得和那个故宫是那些更像。对对对，就是我说出现在溧阳这个地方比较怪。对对对，它更是那边是一个神像吧，一个神徽。那一面是个鹰，是吧？是。这个溧阳的情况，它那个正面的不是个鹰，但是下面那个圈里面刻了一个鹰，是一样的。所以他们之间，这个到底是最后是哪儿的？我觉得这个还说不清。还。这个时间不早了，我们已经超时了。这个谢谢这个栾老师今天精彩的分享。栾老师这个昨天赶过来啊，然后很辛苦，然后今天还要再回去。这个我们对这个栾老师再次表示感谢。谢谢大家。对。然后明天的这个同一时间呢，就是下午2点呢，我们是有请到的这个山东博物馆的原副馆长这个杨爱国先生。给我们做一个关于这个画像史的一个解读，欢迎大家明天再继续来，继续提问，继续拿票。